Hello， 哥哥们，今天我就要入驻全亚洲最大的汽配城喽！在这里即将开启我的汽配之旅。走，先跟文文一起了解一下。像这些轮毂的价格，在 4S 店都是十分昂贵的。这款宝马轮毂和保时捷轮毂，还有这款奥迪轮毂，在我们这里几 K 就能拿到哦。